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美国纽约曼哈顿当地时间31日下午发生卡车冲撞路人造成8死15伤的惨剧。目前警方已将这起事件定调为恐怖攻击，而对于上任以来发生首起国内恐攻事件，总统川普则是大为火光。综合外媒报道，纽约市长白思豪 Bill de Blasio 将这起攻击称为恐怖行动，而川普则是在推特上谴责这起事件。看来纽约是被另一个病态的危险人物攻击了，执法单位已密切关注此事，这种事情不应在美国发生。而相隔一小时后，川普又发另一则推文，在中东与其他地区打败伊斯兰国 ISIS 之后，我们绝不能让他们回归和进入国内。就在10月初，伊斯兰国失去位在叙利亚的首都及大部分的占领区，当时外界就忧心伊斯兰国的圣战士恐流窜至各国境内，发动新一波恐怖攻击。不过就美国警方调查，尚未调查出卡车攻击事件的嫌犯与伊斯兰国间的关联。